现在就下载九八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那么，每个礼拜四呢，美国股市在我们线上的是康和投顾产品研究部副总经理黄逸婷，也非常欢迎 YouTube 的朋友们一起来收看直播。好，逸婷呢，今天要给大家讲的这一段呢，其实重点是放在说，终究联准会将收紧货币政策，那为什么不先做好准备呢？这大概已经把你的这个结论都说出来了哈，但无论如何，其实上个礼拜的联准会其实给市场了一个震撼，嗯，但是这个震撼呢，你可以看得出来，股市的反应其实是很轻微的，很快的市场就恢复了整个的乐观的情绪，然后尤其是在纳斯达克连续两个交易日创了历史新高，所以看起来金融市场的反应从第一天的震撼开始回魂，然后已经趋于平淡了，怎么来看待？其实就上周联准会开会之后到目前为止，事实上我可以说整个金融市场都是在看联准会在表演，因为过去这几个交易日其实联准会官员是密集出来谈话，那他们谈话的内容或是释放出来的氛围也左右了整个金融市场的气氛。那整体来看呢，就整个大方向来说的话，其实整个金融市场有一些地方是蛮吊诡的，嗯，就例如像是在联准会会议记录的会后声明发表之后呢，到目前为止，从过去这一个礼拜的时间来看的话，事实上美国的公债殖利率是趋于平坦，而不是变得更陡峭。那也就是说，短债殖利率呢还是维持在相对比较高的位置。那当然，虽然这一两个交易日虽然有一些有高档回跌再反弹的一个现象，但跟过去一周比起来的话，其实短债的殖利率是继续的往上走高。但是长债殖利率，特别是像十年期或三十年期的公债殖利率的话，它是趋向于平坦化的一个状况。那这也造成了就是说，从上周以来整个金融市场的一个大的结构性的改变也好，或者是说大的氛围也好的一个状况。然后例如像是我们现在解释一下，就是殖利率变于平坦的一个目前市场上认同的解释，他们还是认为说短天期的市场利率是反映的联准会未来的升息可能性，但是呢因为他们认为说联准会出手去干预通膨跟经济的扩张，特别是通膨，所以呢未来长天期的一个通膨预期反而是下降的，在这情况之下的话，就让长债殖利率是往下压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们会看到整个殖利率曲线跟一周之前比起来的话，它是变得比较平坦，就短天期的殖利率上升的速度比较快，而长天期几乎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动，甚至是往下压。因为上周我们在连线的时候，其实美国十年公债殖利率是接近 1.6 嘛，那现在大概是接近 1.5， 所以下降了10个基本点，其实前几个交易日还更低，那这样的一个状态或是这样的一个氛围，其实也影响到其他的一个金融市场的表现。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大方向来看的话，原物料是下跌的，那特别是本波推升通膨的一些主要的原物料，例如像是基本金属的铜，铜的部分的话，其实从高点到低点已经下跌了大概13% 左右，那第二个来说的话，就是黄小玉基本上是全面的崩跌，那但是相较之下的话呢，就是对短天期的经济活动比较敏感的一些原物料，包含像是原油，那受惠于就是原油库存持续的下降，甚至是下降的幅度比预期来的更高，所以油价在跌破70以后很快速的反弹在70之上，所以整个原物料市场大方向是下跌，但它还是会有一些的落差存在，那反映在个股之上或是反映在产业类股之上的话，也是呈现这个状态，就是大方向来看的话，就是美股就是上周下跌之后呢，本周反弹，那一度 S&P 500也创新高，然后纳斯达克连续两个交易日创新高，但结构来说的话，其实从昨天的一个盘面结构就可以看到一些氛围或者端倪出现，就是市场去是认同说，或者市场短线上反应是认为说长天期的通膨会受到控制，所以长债的殖利率是往下走低，那这样的一个状况来说的话，就激励了
成长股跟科技股的一个表现，所以成长股科技股过去这几个交易日表现是比大盘来的更强劲。那但是呢殖利率曲线趋于平坦呢是不利于金融股，所以其实上周金融股一度是连跌六个交易日，那过去两个交易日有稍微反弹，那但是整个趋势来看的话它已经是呈现一个下弯的一个走势。那同一时间呢其实市场还是认同说利率终究会去做调整，所以跟利率比较敏感的包含像公共事业，包含像是real estate 也就是不动产，那在过去这一周的表现还是相对比较弱势状态。也就是说虽然我们看到大盘呈现一个相对高等震荡或者是说步步高的一个状态，但是事实上整个类股的轮动速度是很快，或者说类股表现分化的趋势是相当明显的。那这也是显现出就是因应目前整个联准会的一个逐渐转阴或者是说实质上已经转阴的一个态势来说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整体而言的话整个金融市场其实也在去调适这样的一个大环境的一个转变。好，所以我们现在先把短线上面来看市场上面去应对的一个态度先让大家了解。你刚刚提到的就是从这个美国公债殖利率来看，它其实那个曲线变得相对平坦，就是短天期的殖利率往上升，但长天期的殖利率不但没有往上升反而往下降，所以让短天期跟长天期的殖利率接近，越来越接近，虽然没有到反转，但是呢至少是越来越接近。而这个解读是说短线联准会一定会出手控制通膨，所以未来升息升定了，但是就长线而言，他们认为联准会现在出手很恰当，所以他会控制得了通膨。因此呢，那么十年期的这个公债殖利率不但没有往上升，反而是往下降，三十年期就更明显了。那这种情形的解读之下，就跟之前这一种就是这个通膨再通膨的这个解读不同了。那就是如果长天期的公债殖利率没有上升的话，那么科技股的估值就不需要重新修正，所以你看到科技股反而变强了。是，但是呢，因为长短天期的利差越来越小，所以不利这个金融业，因此对于金融业而言是不利的，所以金融股反而是下跌。这跟原本觉得如果说联准会升息的话，科技股会跌，然后这个金融股会涨，刚好相反。是，那这个趋势会维持多长的时间呢？基本上来说的话，我们认为这个还是一个相对比较短期的一个现象。毕竟短线上投资人的心理其实是受到联准会的牵动。那联准会老实讲了，就我的观察来说的话，其实联准会应该是缩减宽松货币政策缩紧的。那怎么说呢？虽然说上周的一个会后的声明也好，或者是说联准会官员过去这几天的一个谈话其实就是一个分裂式的谈话啦，或者分裂的氛围，就是有些人可能觉得需要更宽松，或者维持宽松一段时间，有些人可能觉得可能未来的几个月就要做QE taper， 就是量化宽松的缩减。但事实上来说的话呢，如果我们从美国的一个货币供给的变化来看的话，老实说如果我们看广义货币供给的指标就 M2 来说的话，它整个下降幅度是非常的快速。那现场其实有准备图表给各位观众做参考，可以看到说在去年的新冠肺炎爆发之后，其实联准会灌注了大量流动性，所以我们看到说M2 的一个年增率表现是非常的弹升非常非常快，甚至已经到历史相对比较高的一个快速的货币供给状态。可是从今年的二月以后到现在为止，我们可以看到说整个的货币的供给的水位，从年增率的角度来说的话，它是很快速往下修那其实我如果各位去观察联准会的一个所谓的总资产负债表，也可以看到这样的趋向，就是说从去年的一个疫情爆发之后大量的 QE 然后大量的去降息灌注流动性，可以看到说很短天期的很短的时间，其实它的一个 total asset 就是总资产是快速飙升，但是之后从去年底到现在为止的话，其实它上升的幅度已经开始减缓。那也对照说其实 M2 的供应量已经开始减少，再搭配说上周去上调了
超额存款准备金率跟隔夜的一个逆回购利率各 0.05 个各五个基本点之后呢，其实更多的资金短期资金是涌向了联准会。那其实像昨天来说的话，隔夜的逆回购金额已经破了8000亿美元，所以也反映的是说，其实越来越多的资金是回收到了联准会体系，或者是说短线上的一个浮资其实已经开始去做一个回流动作。其实整体来看的话，就是联准会回到一个紧收货币政策或者准备回收货币政策的一个态度是或是趋向是非常的明确，所以我们不用去质疑说联准会会不会做调整，其实它一定会做调整。好，所以刚刚那一张图里头很清楚的看到，在这个去年的时候呢，当时的货币供给额它的年增率大概就是只有2%到4%之间，其实是蛮小的，对不对？好，然后呢，但是你看到去年一年上来之后呢，你会发现到说它的那个货币供给额的年增率最高甚至于到22%。如果以美国这样的成熟经济体来讲的话，22%的货币供给额其实是非常高的耶。是，但一般而言都认为说，这个 M2 货币供给额大概它的年增率最好不要超过你的经济成长率的一倍。没错，对不对？好，那美国经济成长率就算最好7%好了，你那个货币供给额22%也是远远超过的，所以那个超额发行货币是已经很明显的事情，当然更不要讲它的这个资产负债表从4兆美元到8兆美元。但是你刚刚提到了一件事情啊，那就是呢，现在联准会虽然表面上你看起来它每个月的购债规模没有减少，但是它借由调高隔夜负买回利率啊等等这一些市场操作的利率只有5个基点哦，0.05%而已。他现在每一天收回来的那种超额流动资金7000亿、8000亿美元的，其实这就是一个在收资金的态度了。是是，那事实上这个回收资金的速度增加的趋势是非常的快速。我还记得大概约莫一个月之前，我们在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那时候大概是4000亿，其实就已经是大家非常的吃惊。那现在已经是8000亿，已经是几乎一倍的一个量，所以整个资金回流的速度其实是相当的快速。那我认为说投资人还是必须要去因应这样的一个转变做一些准备啦。那当然短线上看起来那股市是没有什么太多的异常反应也好，或者说太多的负面反应也好，但无论就估值面来说的话，现在还是估值偏高的一个状况。那当然接下来一季我们可以看到说整个经济情势是大好，所以但是呢，在经济情绪大好之下呢，其实联准会去做货币政策转变的一个可能性是不断的攀升。所以我们稍微休息一下。我们进一段广告回来了之后，一婷在进下一段之前，你会觉得这是最后的狂欢吗？最后的狂欢，也许不用那么悲观，但是更加的谨慎是必须的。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马上回来节目现场。欢迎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在我们线上的呢是康和投顾产品研究部副总经理黄逸婷，也非常欢迎 YouTube 的朋友们一起来收看直播。好，所以逸婷，你刚刚觉得虽然短线上面你觉得美国股市很乐观，那也觉得说呢市场开始出现了不一样的解读，但是联准会现在再收资金这件事情其实已经是现在进行式了，只是它不是用这个更长远的方式来收资金，而是用短线收回，这其实是很多央行都会做的市场操作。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觉得终究要去面对它有新的货币政策，那新的货币政策下，过去这一个礼拜虽然你看到科技股其实是强的，金融股虽然是弱的，但你要怎么去面对未来的经济情势？尤其现在经济还是很热啊，你看到美国的 PMI 数字还是非常的亮丽，怎么看？就回到经济层面来说的话，的确正如凤馨所提到的，就是美国的经济数据所呈现的就是非常火热状况。那火热当中当然是有隐忧，那像昨天所公布的IHS 的 Market 的美国制造业指数是 record high， 就是历史新高的62.6，但服务业的部分的话是明显的不如预期，预期是70，出来结果是64.8。所以整个看起来的话，大方向美国的经济的确是在扩张，但是整个市场的
扩张延续性的话，其实还是需要再做观察。那很有可能是今年第三季，也就是未来的这一季，可能会是这一波循环的至少是数据面而言的话，是一个相对的高峰，很可能会出现。那也就是说，接下来其实从联准会的一个预期也是如此的，就是今年的经济成长率预估全年来看的话，是很明显高于明年。那也就是说，今年是达相对高点之后，然后接下来就会缓步的走低。那这当然是基期效应所造成的。但从两个年度的角度来说的话，事实上就今年跟明年来看的话，美国的经济扩张还是会呈现一个比长期平均来的略高的一个状况，甚至比长期平均高的一个状态。那通膨也是如此，所以相对应的结果就是，我们一定会去面临到货币政策紧缩。第二个，其实这两天所公布的数据，有一个数据或者有一类的数据很值得跟大家探讨的，就是美国房地产的状态。对，那美国房地产状况基本上就是泡沫。对，那就是热到没房子可卖了。第一个热到没房子可卖，第二个是贵到已经大家买不下手。但是呢，房价还是继续在涨。那像五月份的成屋销售是连续四个月度下降，但是成屋的中间价的年增率竟然高达23.6%，然后中间值是35.03万，是史上新高。对，那五月份新屋销售呢是下滑了5.9%，但是呢，它的新屋成交的一个中间价是37.4万，还是新高。这其实是一个很老实讲，我是觉得蛮吊诡的状况，就是明明这么贵，明明就是贵到大家好像已经买不起了，然后供应也下降了，但是呢，它的价格就还是撑住。那终究一个因素来是长期利率太低，特别是三十年期的部分，因为长年期的一个抵押贷款利率的指标利率通常是三十年期的公债嘛，那现在一度是二以下，所以还是会支撑不动产市场继续至少在价格是撑住的。那未来说的话，这一块会不会是一个引爆点或是一个值得去关注？那当然是需要持续去观察。但是呢，反映在价格股价之上呢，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说，过去一周其实不动产类股，不动产这个 sector 它的一个表现是明显的不如大盘。那同一时间呢，房市这么热，结果不动产个股反而是比较偏弱的。是是哦，这通常是一个讯号吧？通常是一个讯号，就是显现出投资人第一个可能认为说这种高房价是不可持续的，或者是说它的一个销售状况终究会因为高房价而受到压抑。那毕竟就不动产公司来说，它终究还是需要房地产的交易更活络嘛。所以它虽然价格撑住，但是量没有增加，或者甚至量是萎缩的，对这些不动产公司来说的话，它是负面的一个营运展望，所以投资人已经开始去 price in 这个，就是开始去反映这个状态。那第二个来说的话，其实目前我们当然看到说科技股它的表现是非常的强势，就是纳斯达克屡创新高嘛。但大方向看起来，如果各位去拆解的话，事实上我必须跟各位报告的就是，美国的投资人的心态已经开始做转向了。那当然大家可能还是会觉得说美股撑得这么高，那屡创新高，那整个市场的热度应该是很热。可是如果各位去看几个指标，第一个是CNN 的恐惧贪婪指数的话，其实它整个指数已经进入了偏向恐惧的一个阶段。第二个来说的话，年初的时候跟大家报告过的，就是 AAII 的，就美国的散户投资人的指标，其实一度是非常热，但目前来说的话，其实它已经是偏向于中性，甚至是看空的人数开始变得比较多。以上周五的数据跟上上周来看的话，上周五跟上上周做比较来说的话，看多的投资人大概 41%， 那上上周是 40.2%， 那略增加 1%。 那中立的部分的话呢，从上上周的39%下降到了 32.7%， 那也就是说看空的人增加了，看空的投资人的话从 20.7 上升到 26.2。 那当然这 26.2 跟去年一年之前，就是新冠肺炎相对最严重的时候的30多以上比起来的话，是相对少很多。但是整个趋势来说的话，已经是反映说，即使今年我们看到散户冲市场冲得这么高兴，他们在过去这一周也开始做了一些
投资心态的一个转变。那所以我们必须要去观察说，这样一个市场的投资心态的转变是不是一个可能因应联准会的货币政策氛围的调整的一个短期现象，还是说有更多投资人是转向比较审慎操作的一个方向啊，这会影响到未来的一个操作策略。那就我自己的观点来说的话呢，其实因应这未来的三个月可能的货币政策的调整的期间，其实投资人第一个适度的去调降你的持股水位，那这是必要的。第二个来说的话呢，可能可以去采取的是相对比较平衡的一个布局策略。其实这个平衡并不是说股债平衡，因为我们认为说现在股债都很高，所以传统股债平衡策略的话也许没有办法去帮忙投资人去做太多的保护的一个保护垫。那反而是说个股之间的平衡，也就是说今年很大的一个方向就是循环股跟科技股做一个，或者成长股做一个切换是很明显的。那所以都要有，所以都要有。那成长跟这个景气循环你的比重大概会是怎么样的比重呢？如果就100块来说，然后这100块全部都投股市的话，那我会留40%左右的现金。嗯，那现在60%的部分的话，可能会是循环跟科技各半，或者是科技略高一点点，可能会是60%的一个分布。嗯，那主要来说的话，当然，科技股的一个本益比是相对比较高，但是它长期的一个成长性还是值得大家去期待。同一时间呢，就是说在二三月的时候，它也有经过一波的一个回档，五月份也有一波的回档，那所以可以让投资人去检视说，在这两波回档当中，哪些类股族群或者哪些的科技股当中的一个投资标的，相对起来是相对有成的。那大方向来看的话，可能可以去做一个分类，也就是说，同样是大型科技股，大致上来说的话，可以去看到说，如果它是一个纯网络的一个服务商，然后它没有去连接太多的一个实体的营运活动的话，也许在未来的一个环境之下，它就会相对是受到伤害的。但是如果它是一个线上线下整合公司的话，其实亚马逊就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标的物，就是说它今年表现虽然是不像去年这么亮眼，甚至有不如大盘的一个倾向出现，但它的一个服务链其实是从线上一路已经跨到线下，那未来来说的话，线下的一个消费其实有机会去做进一步的回温。第三个来说的话，其实像完全是靠网络服务的公司，其实在今年的环境也许会受到相对起来的压抑，所以同样是科技股，其实做不同的次产业或者是次营运模式的一个选择，其实就必须要去做一些审视。那刚好啊，其实过去的二月到三月，或者说五月份的两波回档，其实就可以给投资人一个例子去做接下来选股的一个范例。其实我觉得是可以去参考。嗯，所以你刚刚提到的，现在的投资人情绪还在改变当中，是。那么恐慌情绪跟贪婪情绪的指数开始已经有一点点往恐慌走，而不是走贪婪这条路，是。好，所以保守心态可能正在蔓延当中。然后呢，这个散户的这个投资人的指标现在看起来也是偏于保守，所以这种保守心态可能会让市场要再去追价困难度会增加。因此你的建议就是，第一个降低比重，然后第二个就是把这一个不是用股债平衡，这个平衡就是成长跟这个景气债循环做平衡。但是我们最后问一下，就是海外的一些投资，就美国以外的资产的投资可能的状况，因为受限就影响到美元的这个走势的看法了。是，其实如回应就是上周有跟各位报告过的，就是说欧洲跟日本，特别是欧洲，事实上也在走今年经济重启，美国所发生过经济重启的这样的一个步调，就是说它打疫苗比较慢嘛，所以它经济重启的速度就会比美国来得慢。那第二个来说的话，欧洲还是走宽松政策，宽松货币政策，它并没有因为通膨。所以你觉得欧洲 OK？ 是。那有没有什么地方比较小心的？如果是回收
货币是一个必然的话，其实新兴市场特别是比较仰赖原物料也好，或者说仰赖更或者说它整体来说更高风险的新兴市场，就必须要去留意它资金的撤出造成它货币当地货币的一个下跌。好，时间的关系，我们要非常谢谢康和投顾产品研究部副总经理黄义婷，非常谢谢，我们谢谢大家。